关系国宝杨丽花，和大家等十六档，真无简单，等到伊上新的作品，新戏《忠孝节义》，新历九月二十，伫咱台视八点档播出。上场进行，伫咧新历嘅九月七十，观众会当先欣赏到过去杨丽花主演过关系嘅舞台剧。无论是伫个舞台剧内底，来演这个真威猛嘅三国名将吕布。也是演这个文弱书生梁山伯，杨丽花水气的妆塔，甲出桥的演技，拢予观众印象足深的。上车的文勇，较早那是无看到无要紧，杨丽花过去主演的四出舞台剧，即马阁要阁搬上电视咯，通予戏迷来重温当年的好戏，包含1991年的《吕布》甲《貂蝉》。1995年的双枪陆文龙，2000年的梁山伯甲祝英台，还有2007年的丹心救主，这每一档拢真正轰动。杨丽花已经浪十六年，要阁转来电视的荧幕，伫咧九月二十四杀出新戏《忠孝节义》，伫台视来演出。九月七十会提早伫咧台视暗时八点档杀出杨丽花歌戏。舞台剧公演特别加映版，喜欢杨丽花的戏迷，就有眼福，通好好来享受一下。记者综合报道。